那这个患者手术前他这个就是晚上记录他打呼的情况我们就是会请患者用一个 APP 记录平常打呼的状况，因为他这样子会比较能客观的知道说他睡眠的情况打呼的这样子的一个频率，还有就是他的形态这样子。好像这个黄色的就是打呼的情况是比较严重的这样子。好，那整个过程中都有一些间歇性严重的打呼。那在1月24日接受手术完之后我们再持续的记录他的这个状态。刚开完刀完之后呢，整个晚上睡觉但是还是偶发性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打呼。那绿色这个就是还是有一些状况，不过这个时候刚好还在我们伤口还在恢复的这个过程这样子。那通常我们这个缝线大概手术完之后5-6周会吸收溶解掉。那这个时候呢，慢慢的就是刚好这个患者有记录这个手术完之后这个打呼的一个过程。我们看到说到后续他的打呼的次数就会逐渐的减少。好像这个浅绿色的这个就是只有偶发性的一个状态。好，那在接下来的这一段时间呢，都持续的维持一个比较稳定没有打呼的状态。好像3月1号，它整个过程中几乎就是没有打呼的一个状态。好，然后3月2号、3月4号，这个像这一种的话是整个晚上几乎都没有打呼的一个状态这样子。那3月5号我们会发现说突然这个地方打呼又比较严重。那这种情况通常它这种整个晚上突然出现这个偶发的状态有可能是说睡觉到一半鼻水倒流造成鼻咽后的一个阻塞这样子。那鼻水倒流可能就是吞口水或清洁完之后呢它又恢复正常没有打呼的状态。所以说有时候我们手术完之后，如果患者说偶尔还是有打呼的几个情况发生，那我们可能还是回来门诊会检查一下说他有没有一个其他最近可能是鼻子过敏或者是一些就是像是局部阻塞的一个问题这样子。因为这种偶发性的话通常跟原本我们的这个结构的关系就不一定有相关联这样。不过接下来的几天这个也都是几乎没有打呼。这个也是几乎是没有打呼的一个状态。那3月14号又出现短暂的这种偶发性的一个状态。那所以说这一种通常都跟鼻水倒流有关系。那接着3月15号一直追踪到就是术后大概2个月第三次回诊做结束的时候就是几乎都整体来讲打呼的次数都还好。偶尔会发生这种短暂的偶发性的打呼的状态。不过这种通常不用特别去在意，因为整个晚上睡觉出现的时间其实也是算蛮短暂的这样子。好，那这个就是患者手术后大概追踪2个月左右打呼的一个情况。刚好这个患者是比较认真有这个去记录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那这个也是一个EVO 造成打呼，在临床上比较能判断说它阻塞结构问题的一个 case 这样子。就是打呼改善的一个结果。那刚好用一个客观的数据能让我们知道说前后这个治疗前后打呼的这个程度的变化这样子。